各位线上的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参加线上读书会。今天晚上我们读书会的主题是务必致福而后重生。这句话表面上是说东西先腐烂了，才会接着长虫。强调的是虫是来自内部，而不是来自外面的。这句话如果把它延伸解读，里面是充满了人生的大道理。东西腐烂会长虫，这种质变的现象大家都了解。然而，不止物会致腐人也会致腐。人的致腐不是指腐烂是指自残或者自虐，也就是自我摧残或自我虐待的意思。以心理学来讲呢，叫做自我破坏。它是指对自己的肢体跟精神上的伤害。一般来说呢，自残或自虐大多是指对肢体的伤害而言。如果自残是针对自己的精神去做摧残的话，那就更可怕了。精神上的破坏会腐蚀一个人的心灵。那心灵就像是身体的主人，也是人体的指挥官。如果有一个精神颓丧跟心灵空虚的主人或指挥官的话，整个人自然是有体无魂，做起事来是了无生趣，意兴阑珊，闷闷不乐。所以有忧郁症或躁郁症的人我们只要跟他讲话几分钟，就可以感觉得出来。因为你会感觉异于常人那不只是忧郁症或躁郁症的人任何人一旦心死了或者死心了，那这个就大事不妙了。孔子甚至认为呢，心死或者是心灵僵化、死板板的，是人死亦次之。上次我们有讲过，比死亡还严重，可见是多严重绝望就是对精神上的自我破坏，就叫做致腐，腐蚀自己的心灵当然也是叫做致腐啦，跟东西的致腐没什么两样。只是对东西来讲呢，是务必致腐而后重生那对人来讲呢，是心灵致腐，乱象重生因为心灵呢致腐会造成自乱，自乱会造成自扰，那自扰如果再恶化的话，就变成自残跟自虐。而自残跟自虐最极端的行为呢，就是自杀、自我了断。所以这些因素彼此是环环相扣、节节相通的，都是从一开始的自腐开始造作起所以不能小看一开始的那一念那个起心动念一开始的念头偏差了，随后的言行造作就会出问题就好像说，从圆心出发的时候是偏1度看起来不是很明显，但是到圆周的时候呢，影响的范围就非常的广很明显那这样譬喻大家就能够更理解嘛从圆心到圆周那个范围是一个是一点，一个是一条线很长的。举一些例子来讲呢，上个月呢，台湾有一则30多岁的逆子纵火烧死一家3代8口的社会新闻连自己的父母、妻子、孩子同上火窟惨绝人寰，手段凶残表面上是说跟父亲口角而一时冲动其实长期以来跟家人的不和累积成夙愿，并积压在心中终于呢，借着跟父亲的一个争执而爆发出来，一发不可收拾，变成震惊社会的不幸事件。我们讲自残或自虐呢，是针对自己嘛，自杀也是杀害自己的生命但这个事件呢，是杀害3代家族人的生命整个家族11个人8个人命丧火窟就因为家中有1个人呢，是心灵跟精神上已经腐蚀了，不但自己的业力现前还拖着全家人一起赔偿共业的业力跟业报实在很可怕这个就是《楞严经》所说的
一念无明生三系啊。这三系简单讲呢，就是贪嗔痴啊。那生三系呢，就是在阿赖耶识中啊，也就是潜意识中呢，早已产生怨恨跟怨怼的心呐。而这样子的潜意识呢，不是这一世才有的哦，是前世就已经存在了。意思就是说，这一家人今生的共恶业呢，是前世彼此早已种下业因了。那今生今世呢，果报成熟而同上火窟啊！阿赖耶识，佛法上讲阿赖耶识啊，就是我的意思啦。那人有八识，眼耳鼻舌身意啊，这个六识呢，再加上维那识啊，跟阿赖耶识加起来总共八识。那前七识呢，都有死亡跟毁坏的时候。只有第八识的阿赖耶识的我，是我们的真心本性，它可以随着我们呢流转五趣六道啊，不断的轮回，是永恒而不会消灭的。所以这个逆子怨深似海恨难平的这个心啊，是前世早已经生成了啊，今世呢再透过一家人的血亲之缘来讨债跟报复跟报仇。这么强的共恶业的业力呢，造成定业难转，劫数难逃啊。把它分析起来是这样的道理啊。我有两个朋友啊，一个是被攝護腺肥大所苦啊，各位这知道年纪大的人都有这个问题嘛那他每次上洗手间呢，就要花很长的时间。那我就跟他说这是很简单也很安全的手术。既然症状这么明显了，就赶快把它处理掉。但他就是一个想法，就是不想动手术。这样拖了至少6年了。现在因为平常积尿过多过久，造成了膀胱结石，这才开始正视他，安排要动手术。那还有另外一个朋友呢，已经很难得了，有预防医学的概念去做了健检。医生跟他讲说，你心脏血管有一条已经阻塞80%，必须立即动手术装支架。他却置之不理啊，拖了5年，一直到最近感觉到严重胸闷才开始呢去正视他。这2个都是发生在我们生活周遭活生生的例子啊，让人为他们捏一把冷汗啊。一个是症状已经非常明显了，一个是健检已经提前发现身上有一颗不定时炸弹，帮你发现了。但2个人相同点都是什么？等闲视之啊。我们以前有讲过这2个人嘛。苹果手机的贾博士，从胰脏癌初期拖到末期，香港那时候当红的艺人。子宫癌也是从初期拖到末期，最后都失去生命了。这是最好的生命教育啊！我们要拿这种事情来借势练心呐但如果自己不受教的话了即使神仙在也是无可奈何啦这2个朋友呢，虽然不是自负，也不是自残或自虐，但这样子的一个心态如果不改进的话很可能会造成自误啊。只要一出意外或者无常一来呢，很可能就会含着眼泪默默说再见了就这样的谢谢收看了那这样是不是很冤枉呢？对这就是自误我们生活周遭像这样自误的例子很多，值得我们警惕再举个例子两军在打仗的时候炮火很猛烈，但这个时候还不是伤亡最惨重的时候。伤亡最惨重的时候是有一方呢觉得不行了那个实力不如别人了紧急要撤退了那这个大批人马在慌乱中呢互相践踏而造成重大伤亡，这个时候才是史上最惨重的时候不是被别人
打得自己死伤惨重，是自己内部紧急撤退的时候造成内部互相践踏，是这样子。那现实生活中呢，不只是自误的例子很多，自残的行为也并不少见啊。每一个人一生中或多或少呢，都可能产生过自残的念头，自己虐待自己啊。只是大多数的人没有采取实际行动，或者行动不是很明显，是这样子而已。只要是有意识的、自我主动的，在自主控制下的，对自我肉体跟精神上的伤害呢，都属于自残。那自残，顾名思义就是什么？自我摧残嘛。对身体自残，也必定是心灵自残在先嘛。你要对身体要做什么样伤害，一定是通过，一定有那个指挥官先发号施令才有可能这样子做嘛。那这个什么指挥官，这谁？就是我们的心灵嘛。刚刚讲了嘛。这必须是心灵自残在先呢。包括什么？自我诅咒、自我贬义、过度自责、自我折磨等等，认为呢自己有错，都是我的错，有罪，活该，我不可原谅造成呢这个心情低落、心事重重、闷闷不乐，这个情绪压抑等等，这些呢现象呢都会严重低估或者否定自己存在的价值，否定自己啊。那严重的时候呢，会造成厌世，甚至轻生。其实我们生活周遭时有所闻，有这样子的人包括我们认识的人严格说来呢，酒后驾车跟高速飙车也算是一种自残的行为，还不止造成自毁，也毁掉别人的家庭每天新闻呢播报不完政府已经加重酒驾的刑罚了还是有那么多酒驾者呢视死如归所以俗语说天作孽犹可为，自作孽不可活。意思是说，大自然的灾害我们还可以做一些防范跟逃避，但自己所造的罪孽呢是无法逃避惩罚的。酒后驾车跟高速飙车就是自作自受嘛，就是自作孽不可活啦，这个就是自残了，也是自误但是这个死性不改呢，就是属于心灵自腐啦。尽管我们读书会的主题呢只写8个字其实整句17个字才是完整的叫做物必自腐而后重生，人必自侮而后人侮之。这17个字是千古不变的定律，放诸四海皆准整句话的意思是说，水果放在那里本来是没有虫的，但一旦放久了、拖久了，造成水果内部腐烂，这个时候就从里面开始烂起了，慢慢的腐化。那这个时候呢，水果就会开始生虫了、长虫了这是物理的自然现象嘛。当然有时候水果也会有因外部的细菌感染从外部开始烂起的也有了但是不管是从里面先烂还是外面先烂，都算是自腐。苹果自己腐烂的，不是外面嘛都是自己先腐烂嘛，所以才会开始长虫嘛。换句话说，你内心有鬼，外面就有鬼了。如果你内心没有鬼，外边也不会有鬼了啦。一个社会、一个国家也是一样甚至人也是一样的道理你自己站不起来，没有自立自强，一直想依靠别人，外求的意思的这样永远没有办法。你不懂得内求，一直想外求，要靠别人虽然呢，靠贵人跟靠善知识也是很重要，没有错。但贵人跟善知识只是外援，靠自己才是主援自力就是主援他力是外援力量的力两个都重要，但顺序要弄清楚。佛陀在入灭前呢，有一个很重要的教诲。佛陀说智依止，法依止，莫亦依止。意思就是说，智依止
依自己的智慧，依正信的佛法，莫依止，就是说不要依靠外力啊，或者是那个外来的神力、神教、外道或怪力乱神啊，不能靠这些啊。这是佛陀入灭前的最后教诲啊，殷切的提醒我们，必须依循内在的自信三宝。简单讲，就是要先靠自己了，自助才会有人助啊。以前我们也讲过了。好，后面这一句呢，人必自侮，而后人侮之。意思是说，一个人自己先不自重，不重视自己，自己先侮辱自己，然后别人才会侮辱你啦。是你先轻视自己，别人才敢来欺负你啊。前后各段的这个一个是8个字，一个9个字啊，相互辉映啊。那物是这样的道理的，人也是一样的道理啊。做人也好，公司的管理也好啊，国家的治理也好，都是自己内部先搞不好，出了问题啊，才会让别人呢有趁机而来啊，趁虚而入啊。一个国家是先民不聊生，才会引发官逼民反的现象嘛。一间公司管理不当在先，才会引发经营困难的困境嘛。一个团体也是一样啊，内部的人心不和在先，才会引发貌合神离的粉饰太平。表面上和，其实内心是没有和，叫做粉饰太平。这些都跟务必自腐而后重生的道理是相通的。老实讲啦，拿因果定律来套用也是通。东西腐烂是因嘛，开始长虫是果嘛，没有腐烂的因，就没有长虫的果嘛。所以跟因果的道理也是道道相通啊。那用宇宙跟人体来做解释也是通，非常奥妙。人生呢是个小天地，那这个宇宙天地呢，只不过是一个大的人生。正言上人也是经常讲哦，宇宙是个大乾坤呐，人体是个小乾坤呐。那地球会四大不调，人体也会四大不调啊。人生病的就是这个小乾坤四大不调啊。那大地反扑啊，造成天灾人祸不断，气候变迁、人员短缺等等，不但天空破了洞，地球也生病了啊。这就是地球的四大不调啊。其实我们人类就是这个地球里面的虫啦，就跟苹果里面的虫是一样的意思啦。现在人类自己在毁灭它，到全球到处在采矿、在采石油，陆地挖得不够，再挖到海洋去，都快要采光了、挖空了。这个时候，地球内部就像水果一样啊，开始烂了。所以地球人口越来越多，就好像水果里面的虫越来越多一样啊！将来这个地球呢，都是密密麻麻的人，然后就慢慢毁坏了啊，超载了嘛。以前有人问正言上人说：“师父，你一直说地球的人口已经超载了啊，叫大家不要结婚生子，那这样以后地球就没有人了啊？”上人回答他说：“你放心啦。不是每个人都会听我的话啦。”又说啊，上人继续说，地球没有人的话，那就变成真正的净土了。没有错啊，都是人在破坏地球的啊。也有一次呢，一位做珠宝生意的委员啊，他跟上人说：“上人，你一直劝大家要节俭啊，不要浪费钱去买珠宝，那这样我的珠宝要卖给谁啊？”上人也是跟他说啊，你放心啦，不是每个人会听我的话啦。这个是上人幽默的开示啊。那宇宙是一个生命的全体，因此正言上人也不大主张开发地球，也不赞成破坏生态啊。那并且认为呢，我们挖石油采矿，等于在身体上的每个骨节呢抽骨髓、抽血出来用啊。
抽久了以后呢，这个慢慢地球就毁坏了，跟人体一样啊。你一直抽血出去，没有补血，没有休息，没有补血，那怎么对呢？啊，就跟地球现在的情况是一样的吧？啊，所以这些上人才一直呼吁啊，大家呢如数救地球啊。尤其这2年的新冠疫情来了，上人的登高几乎啊非速不可啊。也是希望地球资源呢不要继续被耗尽啊，否则继续会像有新冠病毒一样的浩劫发生。那新冠疫情之所以会发生，佛经上早就有预测啦，2500年前佛经就已经讲了，非人荼毒，极易流行啊，欲则命中，难可救疗，都不闻有医药之名啊。没有时间解释这一段了，因为我们在第41集的药医不死病，佛度有缘人里面有详细解说啊，大家可以去参考。那为什么会极易流行呢？原因就是什么？杀业太重，因为地球人口越来越多嘛，地球里面的虫越来越多，一样的意思啊。水果里面的虫越来越多，一样的意思啊。那需要消耗地球资源越来越多啊，吃肉的人多，所以非人道饲养动物的数量非常庞大啊，而这些动物呢，也一样在消耗地球的资源。因为要喂它，它才会长大啊。那大量的动物消耗大量的资源过后呢，再被大量的人类宰杀，啊，再被大量的人类呢吃进肚子里面，然后这些大量含冤含恨而死的动物呢，死得很不甘愿的，死后呢不愿去投胎，而成为什么冤魂跟幽灵啊，因为他想要报复杀他跟吃他的人啊。也因为没有去投胎而变成孤魂野鬼嘛，这样的形式呢，暗中在快速的滋长，在恶性循环呢，也就是杀业一直在地球内部呢快速的汇聚啊，终于爆发出世纪大浩劫新冠疫情了。幽灵化身的病毒报复了人类2年半之后呢，现在逐渐化为流感啊，与疫同行啊，人类付出惨痛的代价之后呢，现在还在收拾战场，生机还没有完全恢复哦。这个就是地球内部自腐，天灾人祸重生啊，跟务必自腐而后重生完全一样的道理。我在随师中呢，看了很多事业有成的实业家呢，跟上人分享啊，这个几年里面呢，他们都说平日忙于事业，也赚了很多钱，但是都异口同声说，感觉心里很空虚啊。虽然物质一直在提升啊，但是精神生活呢没有同步提升，甚至感觉到很匮乏、很空虚。这个就是生活不充实嘛，没有品质嘛，就好像镀金的饰品啊，表面上是光鲜亮丽啊，其实没有什么价值啦。那这就是感觉生活空虚的主要原因嘛。所以圣严上人就会跟这些大老板开示说，你会感觉生活很空虚，是因为你心中没有法了，并且说，我不是要你们努力赚钱，然后把钱捐给慈济，我是要你们的人，不是要你们的钱。意思就是希望你投入志工啊，身体力行，多做多得，从内心去改变自己，然后呢，不但影响自己的家人，也影响自己的员工啊。这样因为你影响家庭，影响你的员工啊，人心净化的越多啊，社会就会越祥和啊。这是格局很大的愿景啊。心中有法的人呢，心灵会很充实；心中没有法呢，的心里不但会很空虚呢，严重时也会自腐。而心灵腐蚀的人，心灵也很容易疲惫。心灵自腐的人，心里也会感觉很疲惫。所以上人才说不但心中不能没有法，心中还不能有疲惫的心态。
其实还没有疲惫就要休息，这个叫做懒惰啦。懒惰就是懈怠啊，懈怠就是不精进啊。那疲倦还要看是筋骨疲倦还是心灵疲倦呢？身体疲倦好处理啊，心灵疲倦那个就比较麻烦了。身体累的好处理啊，心累就比较麻烦了。心累的话，躺在那边不做事情也都很累。所以心灵很充实，跟心中有入法这个是最好的心灵防腐剂啊。物不至腐，志不从生啊。同理，心不至腐，力量从生都通如果抗压跟抗忧的能力无法随着年龄的增长而提升的话呢，则累积的压力跟挫折会逐渐占据我们的心田，到最后呢，自信心被摧残掉，忧郁症啊、躁郁症啊、自闭症啊就会跟着产生了。这个也是要一段时间的滋长才有可能的所以能否忘忧跟能否抒压跟我们心念有没有常常接受磨练锻炼呢，是息息相关的要在哪里锻炼？在人群中去锻炼。要怎么锻炼？很简单，借势练心，系缘修心，随处养心，就这3个。没有锻炼的心灵是软弱无力的，不要说要对抗外力自己都可能被自己摧残掉了。从内部产生的问题嘛，刚刚不是讲嘛，虫不是外来的是从腐烂里面自己滋生出来的同理，摧残我们的力量，摧残我们信心的力量，也不是外来的，而是自己内心反映出来的。就是你对任何事情的想法跟看法，你理他，他就对你产生作用了；你不理他，他就对你产生不了作用了。就好像你走在路上，看到一个神经病的在骂你，你理他就变成2个神经病，你不理他就只有1个神经病，道理是一样的。这样一讲大家就很清楚了有一句话说狮子身中虫，自食狮子肉。佛陀在很多部经典里面呢，经文里面有用到这句话来做譬喻，意思是说，佛之正法，他人不能毁坏；身中之恶比丘，自毁坏之。这句话虽然是文言文了但是不用怎么解释的，一看就懂，不是暗示，而是明示，而且讲得很重。佛陀借这个狮子身中虫自食狮子肉的譬喻呢，深刻来警示佛灭度后诸恶比丘坏法的乱象，也是警示后世的佛弟子要审慎守护正法，不要成为身披袈裟而坏乱佛法的罪人。这个不只是针对出家众也是针对在家众而且把这个道理用在任何一个人身上，或者任何一个团体都通。佛陀用这句话来提醒我们佛教要兴盛或者式微呢，关键不是在外道，而是在佛教徒本身。这才是狮子身中虫，自食狮子肉要彰显的道理，要强调的道理。以前佛陀住世的时候呢，曾经跟天魔斗法相信很多人都听过这样的故事了有一次佛陀正要说法，那魔王就带着魔子魔孙的来踢馆要跟佛陀斗法了。魔王就说了：释迦牟尼，我要派人用木棍刀叉来扰乱你的教团。那佛陀就回答说：你用木棍刀叉伤害我们的身体，动摇不了大众对佛法坚定的信念魔王又说了：那我到处散播你的谣言，使你的名誉受损，让人们离开你。佛陀也是微笑着说批评毁谤的语言伤害不了一个圣者，
圣者就像浩然的虚空，那些污蔑的言语就像对着天空射箭，最后还是还堕于地呀。不论魔王呢怎么样出言恐吓，佛陀都是微笑作答啦。那佛陀用定力胜过魔王的神通力，这个时候呢，天魔就对佛说了：好，我现在虽然没有办法胜过你，可是将来我要叫我的魔子魔孙出来啊，做你的徒弟，穿你的衣服，吃你的饭，然后做一些破坏戒律、违背律法、败坏佛教的事情。那时候看你把我怎么办啊？话讲完之后呢，佛陀听到这句话之后呢，黯然的流下眼泪啊，很感伤的说啊，如果到末法时期啊，现在就是末法时期了哦。如果到末法之时啊，天魔或魔子魔孙要这样做，那我也没有办法的啦。这句话是经书里面的记载啊。魔王的诡计能使佛陀黯然垂泪啊，是因为佛陀自己也很清楚什么？众生爱惜深重，凡事执着有我，很容易造成团体中彼此互相的不和。这个会使魔呢有空可钻，有隙可乘，最后达到破坏你的目的啊。这段话让我们心生警惕啊，因为现在的凡夫的团体或者人群呢，也都是有这样的现象啊。佛陀也好，正言上人也好，或一些高僧大德也好，他们对人性透彻的了解啊，可以说是了如指掌啊，只是他们慈悲不讲出来而已啊，因为他们要隐恶扬善嘛。但是我们如果隐恶扬善是一种美德，没有错啊。但是如果只知道隐恶扬善，但是是非分不清，上人说啊，隐恶扬善是一种美德，但是是非分不清楚，那就很要不得啊。虽然隐恶扬善的，但是是非还是要弄清楚啊。那狮子身上的虫呢，吃狮子身上的肉。这个就表示末法时期呢，魔强法弱，也就是正法式微，而外道邪师说法如恒河沙，加上假新闻啊、假讯息啊，无孔不入，无处不在。我们稍一不慎，就会被这些魔子魔孙所误导。现在就是有这样的情形嘛，所以佛陀说的非常明确：外道或恶人不足以毁灭佛法，真正能破坏佛法的。是魔的眷属，穿着比丘衣、袈裟啦，现比丘形，现出家相，然后深入僧团，破坏戒律，破坏正法，破坏三藏十二部经啊。其实魔的眷属不应该只有出家众而已，应该是泛指所有的佛教徒啊。这样讲比较合理啊。那虚云老和尚呢？举古话来说明呢，狮子虫自食狮子肉的道理。虚云老和尚他说啊，秀才是孔子的罪人，和尚是佛陀的罪人。初以为言之甚也，今观末法现象，方知灭六国者六国也啊，非秦也啊；灭秦者秦也，非天下也啊。灭佛法者，生徒也，非异教也。这整句话的意思就是说，表面上看起来秦始皇消灭了六国了，消灭了六国，其实真正消灭六国的是六国自己，而不是秦国。如果这六国的君王都能够善待自己的子民，安内做得好，才有力量去攘外嘛，就可以对抗强大的秦国啊。所以六国的灭亡就是君王不善待自己的子民，内部自己先失去民心的，内部不和了，才遭到灭国了。就好像水果内部先腐烂道理一样。那刚刚那整句话最后一句对我们学佛的人是更重要哦。刚刚不是讲吗？
灭佛法者，生徒也，非异教也。意思就是说，会破坏佛教的不是其他宗教或外道，而是佛教徒自己啊。虚云老和尚这句话是发人深省的，是跟佛陀的想法一样，是针对狮子虫的危害表达最大的忧虑跟悲愤啊，也深深警惕跟教界的佛弟子们啊。各位想想，这些道理是不是跟务必致福而后重生的道理是相通的呢？实在令人警惕啊！好，我们刚刚前面讲自腐、自残、自虐、自误等等，现在我们来讲啊，自重、自省、自责、自信啊，都是自啊。人如果不懂得自省是不行，但很会自责也是不好，过犹不及啊！常常很会苛责自己而看自己不顺眼，否定自己的，刚刚不是讲嘛？这样就会变成什么？不自重，也就是不会善待自己了，轻视自己了。所以近似语才讲嘛，原谅别人是美德，原谅自己是损德。这个是警惕自己，是好话一句啊，不要太容易原谅自己的意思了。但是如果轻重没有拿捏好，不但不原谅自己，还很苛责自己甚至看自己不顺眼那这样也不对哦。所以近似语就说了嘛，看别人不顺眼是自己修养有问题，但如果常常看自己不顺眼，那个就跟自己头脑有问题了因为你自己都看不起自己，那谁会看得起你啊？所以很会自省是很重要，但是建立自信更重要。而如果有一点自恋的话呢，这个对自信也是有一点帮助哦。这个自恋指的是说重视自己啦，爱惜自己啦，相信自己，欣赏自己，而不是说自我感觉良好，也不是在同温层里面的互相取暖、自我陶醉，不是这个意思啊。东西腐烂的，把它丢掉就没有事了，很简单。但是心灵腐蚀的，总不能把心丢掉啊，那要怎么办呢？只能加强我们心灵的防腐功能，就好像东西放了防腐剂一样，东西不会坏掉嘛。但是我们这个不是放防腐剂啊，提升我们心灵的防腐功能啊，让我们的心呢随时保持正而不邪，觉而不迷，静而不染这三个，而要达标的行动纲领跟具体行动呢，也是三个。这个是圣严上人讲的：多看佛书，多听佛法，多做慈济。前面三句是设定目标啦，后面这三句是用对方法啦。目标正确，加上用对方法这样就是近似语所讲的：只要找到路，就不怕路遥远了。好，今天晚上我们读书会务必致福而后重生就分享到这里希望大家听的智慧福慧双修，法喜充满我们祝福大家，下礼拜我们同一时间再会，感恩大家。